它不是用雕的，是用凸版印刷的，用印制的方式印出来。嗯，以前印第安民族古代那种民族啊，不可能有这种印刷技术，把这种像用凸版印刷一样印刷纸张一样把它印出来。没有那样的科技，在那个年代。那另外后来这个黄金书经过那些碳十四跟刚才讲的里面那些骨骸啊做碳十四测定，化解这个洞里面的东西存在了多少，是在西元前大概4000年，等于离现在大概6000年左右，一直上溯到西元前9000年，等于离现在11000年左右，等于11000年前到6000年前的东西，怎么会有这样的东西？而且他包括他还看到一个石雕的什么东西，石雕的恐龙。印第安根本恐龙6500万年前就灭绝了、啊。对呀、啊，怎么会到了人类有的时代还会有恐龙出现呢？所以这个也是现在没有办法解释的。另外，他还看到一个小孩子的石雕，那个小孩子是怎样站在一个圆形的地球仪上，地球，然后左手拿着月亮，右手拿着太阳，因为印第安民族相信太阳的流汗是他们的黄金，太阳的汗水，月亮的眼泪就是他们的白银。嗯，所以他们金银很多嘛。那这个小孩子右手拿太阳，左手拿月亮。脚下踏的是地球，地球也不可能啊！地球一无哦，那这轮航海就才发现地球是圆的、啊，在那个年代还不知道地球是圆的呢、啊。所以它里面到现在为止，包括刚才讲的动物的造型不应该出现的，出现了，包括这些黄金的打造的一些技巧都不可能发现东西，结果都在这个黄金洞找到。黄金洞其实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那个我们在哥伦比亚那边有一个最神秘的这个黄金飞机嘛。嗯，那这个轰炸机以后我们有机会时间再讲，它这个轰炸机。非常神奇的，他做过轰洞实验，是可以安全着陆了，什么可以飞的？对，可以飞的。这个也有时间我再深入讲。所以我们今天讲黄金主题，在黄金在整个中南美洲，其实真的是一个黄金帝国，挖出来了不计其数。这个黄金洞到现在还一直在探勘，已经探勘4000公里了。嗯，黄金洞让人着迷，黄金使人迷恋。可是呢，人如果坐在飞机上，你坐的是客机，被人家给打下来了，那怎么会发生这样的状况呢？1954年跟1983年两架客机被击落了，是什么原因呢？等一下来揭秘。国泰航空公司的飞机，你一听到，你第一个感觉就是这个飞机非常的安全，国泰航空公司管理的非常严格。但是国泰航空公司的飞机曾在1954年坠机哦，而这架飞机呢是从曼谷飞到香港，飞呀飞，飞得很平稳，但是突然之间砰的一声发生状况了，因为被中国大陆的拉十一战机给打下来了。这是航空史上少见的什么奇迹，但是它也是一场灾难。OK，1954年7月23号，这架 DC-4 就是我们现在画面上看到的这架飞机，是螺旋桨的。对，螺旋桨的，它就 DC-3 的改良型嘛。后来它变成四引擎的中型的客机，好，它也有军用的运输机。好，它载着6名机组员跟12个乘客从新加坡开始起飞之后 ，OK， 它要怎么样呢？它要飞到，我跟你讲，它要飞到曼谷。然后呢，他飞到曼谷以后，他要回到香港去，中途停在曼谷就对了。好 ，OK， 结果都很顺利啊，就起飞之后回到香港，在海南岛东方，就这个地方约30公里的海面上，还飞飞飞，差不多大概那个时候是9000英尺高，差不多3000公尺嘛，正常螺旋桨飞机的高度。结果大家。乘客还在看窗外美丽的景色，因为快到香港了。对，大家都没有心房，突然之间两架螺旋桨，你一看，那个很像是战斗机耶。对，就是画面上大家所看到的，这叫做 LA-11型。可是这个飞机是哪一个国家？这两架飞机分别从左翼跟右翼两架飞机包夹上来，缠住了这一架 DC-4。然后乘客看见。那个战斗机上面竟然漆着一个红星标志，哦，中国大陆的，那不晓得是哪一国，大家就很害怕，对不对？好，这两架飞机完全没有任何警告，也完全没有任何的摇摆机翼的示意，就突然往后退。往后退之后，机长跟全机人都在狐疑当中，结果就发现这两架战斗机从后面砰砰砰砰砰砰就开始打了。你说开火了？开火！你说对着一架民航机开火了？好，两架战斗机对民航机开火打了，对一架毫无武装、手无寸铁的民航机开火。好，我告诉各位，拉十一什么飞机？拉十一就是号称苏联最强的螺旋桨战斗机，可是它来不及参加二次大战，因为它第一次飞行是1947年，二次大战已经结束了，所以后来把这种飞机163架。
军援了中共解放军。好，这个时候棒棒棒打了，我跟你讲哈，拉十一身上配备了23厘米机关炮三门，你只要吃了两颗的话，机舱内就失压了，对不对？对，就没有压力了。所以说打中引擎的话，螺旋桨就熄火了。对，好，我跟你讲，打到油箱的话，飞机就空中爆炸解体了。这一架 DC-4 吃了10多发子弹，然后呢，就从9000英尺的高度，呀，虽然说我跟你讲，它中间已经经过了左闪右闪30-40次，可是还是被中共的拉十一紧追不舍。中共的军机也有很高超的飞行技术，用之字形。追着这一架 C-54 一直追，一直追，一直追。那他当然逃不掉啊！战机的飞行速度多快，而且缠斗力来说，客机根本比不过他呀。最后，你知道致命伤在哪里吗？在哪里？打中了第1号引擎跟第4号引擎，这两具引擎被打中之后，再加上油箱也被打中了，起火燃烧了。里面，我跟你讲，这架飞机没有在空中爆炸是万幸啊，可是机舱里面已经是变成了人间炼狱了，有空姐跟乘客都在第一时间已经丧命了。这架飞机终于没有办法，可是这个机长还是展现高超的技术，他叫 Phil Brown， 他也一直想办法要控制它，至少我要迫降在海面上。哎 ，Phil Brown 他的技术真的高超，果然他用300英里的时速，这样几乎是用很陡的速度，这样直接接触到海面上的时候。赶快拉平的时候又一折断了，但是他再碰到海面的时候，我跟你讲，飞机虽然翻滚，可是奇迹似的停下来了。竟然飞机可以停得下来，而且飞机上还有生还者哦。这个时候我跟你讲，香港，因为他已经快到香港了嘛，启德机场已经接获求救的讯号了，然后就美军派出 HU-16 信天翁水上飞机去救。但是其实最早抵达现场是越南航空的飞机，然后指引的这个飞机就是美军飞机去救，其实最后是由香港的渔船把人给救回来。我跟你讲，总共6个人，6个机组员加12个乘客，对不对？18个人，对不对？对，10死8伤，立刚，所以我说他的奇迹，还有8个人生还下来，这真的是不容易的事情。好，你说为什么中共军机要攻击这个没有武装的民航机呢？好，就可以告诉各位，原来1954年，对不对？1954年那时候什么时候？韩战刚打完，对不对？冷战刚开始，所以当时中共认为说，你这个国泰航空嘛，国泰是伪装的，英国的嘛，英国的，对嘛，一定是英国，英国跟美国是同盟，对不对？你是不是派这种冒充成民航机的间谍机要来刺探我海南的空防跟海南的军事设备，伪装成民航机，所以说我打下来是天经地义的。英国严重抗议，美国国务卿杜勒斯直接讲，这叫做解放军的野蛮行为，马上派菲律宾海号跟大黄蜂号，也就是我们前天讲的香格里拉号的同级航空母舰，3万多吨的，马上到南中国海，说中共，你只要敢再攻击民航机的话，我一定打你海南岛。哎，果然恐吓有效，中共以后再也不敢攻击民航机了。这就是当年一段非常传奇的历史。在1954年的天空并不平静，可是到了1983年呢，平静吗？一点也不平静啊！大韩航空一架飞机呢，从这北极海飞过的时候呢，结果呢，居然被击落了。客机那么大台，你难不成辨识不出来吗？但有人就说，这架飞机应该是被幽浮给打下来的。哦，不是幽浮，而且在这1983年之前呢，大韩航空就已经先被一次打击过一次了。什么？两次？这是1978年4月20号。好，这个时候呢，上面呢正好坐有台湾的旅客，而且是有一位知名的画家叫做林星月。好，我们画面上也看到林星月这个画家，坐在那架客机上。对。他还有回忆说，当时他正好用晚餐喝了一杯果汁，喝完果汁以后正好休息，而且当时窗户是打开的，天是亮的，所以外面的天空看得很清楚。他正好在旁边欣赏风景的时候，哎，忽然发现来了一辆好像是战斗机，也就是说他从窗户看到外面有一架战机了。对，而且看得非常清楚，靠得非常近，其实是一辆拦截机。而且他还看到说，诶，这好像是俄罗斯的，就是现在我们说的这个苏联，当时是苏联的。他就特别想，诶，这个能这么近看这辆飞机，好好欣赏一下，不要错过这个机会。哪知道飞着飞着，
他忽然往后退了。往后退要干什么呢？就像刚才干哥说的，往后退其实准备要攻击。什么？准备攻击？对，当时那辆飞机上坐有台湾的旅客以及各国的旅客，而且也一样是经过你刚才说的阿拉斯加，先到安哥拉治已经加了油，而且呢飞过这个北极这边，好，正好进到了这个苏联的领空，他正好要攻击的时候，你猜他到底有没有攻击呢？他发了两枚的导弹，两枚的导弹往哪射？往他的左翼射。他命大，左翼第一个呢是射中了真的左翼，是左翼呢失去了平衡。你是说射到了？射到了，飞机已经被击中了。对，被击中了。第二颗呢是卡在他的这个螺旋桨里面，卡进去了。卡进去以后呢，整个机舱就失衡了。失衡之后呢，发生什么事？飞机开始往下急坠。往下去之后，很多人就有了跌倒啦，有的人呢就开始呕吐啦，或者尖叫啦，这些声音出来了。好在当时大航空的驾驶呢非常机智，他慢慢的又往上拉伸，这往上拉伸以后，整个虽然失衡呢，他慢慢的盘旋，还是把飞机保持平衡，没有让它坠海。最后他慢慢盘旋后，到了一个海马岛上去的海域附近迫降了，结果97名里面呢有两名丧生，其他呢轻重伤不等。好，这件事情似乎应该就这样过去了，而且想说可能是误击，只是飞机它的领空而已。但是你跟那时候跟苏联抗议也没有用，苏联根本不会理你、完全没有，那时候还在冷战时期嘛， 对不对？好，到了1983年，更严重的事情发生了。9月2号，一样是经过了阿拉斯加。好，可是那个过程里面呢，待会我们来说，有一个令人觉得非常蹊跷的事情。当时飞机上呢，总共坐了269人，这269人里面包含技术人员啦、坐到里面以后。一样是苏联的飞机飞上去了，然后把它击中，击中之后呢完全上升，然后呢大家是想说这上面到底有些什么蹊跷，所以里面到底发生什么问题，机组员加上乘客全部都已经在高空当中爆炸解体罹难了。好，想说这到底是为什么你非得要把它击落呢？明明五年前你也只是警告他一下嘛，对不对？好，故意击落左翼而已、我只是一架客机啊，对，我客机在天上飞着飞着，为什么要把我们击落呢？对，只不过是个波音747的民航机啊，为什么要把它击落呢？而且辨别来说一看就知道它是客机啊。是啊，好，他说这上面因为有间谍，而且是大韩航空，肯定是派来侦查的。好，那上面呢还有24个台湾旅客坐在上面。当时飞机上有台湾人哦。没错，第一次也有台湾人，第二次也有台湾人。好，大家想说，那有台湾人怎么可能还会有什么其他问题呢？肯定只是误飞吧？不，事后传来是飞机经过美国在加油的时候，似乎有一些其他蹊跷发生。这个蹊跷是说，有一群人被带下去说，我们安排你在这附近过夜，因为呢飞机呢出现的情况要稍微整顿维修一下。结果他们说去的地方竟然不是任何 hotel， 也不是转运的地方，他到了是一个空军基地，而且去的人呢还不少人。据说下去的人本来是日本人，上来以后变成美国人。你的意思说这架飞机在那美国基地的时候换人了，还换了一批人。不过换一批人有时候也挺正常的，对不对？有些人是正好下飞机嘛，有些人正好上飞机嘛。但是因为是在空军基地，就让人家觉得说这里面有些蹊跷的地方，是不是换了情报人员上来？这个传闻呢就源源不断，说是日本人呢是突然被请下去的，是刻意的换了一批间谍，换了一批在空中侦察的人上来，要经过苏联领空要侦察的。你的意思就是说，本来我们都大家坐着这个大韩航空的客机，本来要飞到韩国去，结果没想到在那美国呢，居然被人家给请下飞机。结果同样这批人的位置，居然变成一批美国情报员坐到飞机上面了。而且飞到苏联的这个北极领空的时候呢，他就发现不对，立刻把他给打下来，而且这一打完全不含糊。而且这架客机飞上到了北极的之后，它有偏离航道，飞进到了俄罗斯，也就是苏联的领空范围了。对，所以呢，管你是民航的747、波音747，不管3727，这一次一下就直接击中机身，在空中就爆炸了。这一爆炸不得了，各种传说出来，而且呢，他也不说他是误击，就是说你直接飞进是我的领空，而且你有侦察嫌疑，别忘了。大韩航空是什么？什么国家所有？是韩国所有。而韩国在什么位置？韩国是所谓的第一岛链，而且在1983年那样的一个时局里面，两边还非常紧张对视嘛。
别忘了波音混响那时候都还没有拆，对不对？所以他们认为极有可能你根本就是蓄意飞进来，而且你已经经过了你的空军基地，你是来侦察的。所以在这种背景之下，苏联完全不认为他是误击，他认为你就是蓄意来侦察我的。但是我们飞机上面还有24名台湾人呢，他管你的，他现在就认为就是说，反正呢你是失败在里面，可是呢因为全部都被炸了。